这周也是忙碌的一周。周一下午又去银行送材料，真的好远，几10公里。明明不用怎么动，但是过来打个文件也好累。小王的日常工作不但要处理师傅的事，还要处理我的一些琐事。姐姐也太粘人了，我太喜欢小猫了。拍个广告，大家想看广告可以去我小红书。这话说起来好奇怪。赛文超爱猫薄荷球，我稍微抱了抱它，感觉有10多斤重了。没有天敌，真是生活乐无边。周二晚上加班到快10点，师傅请我们吃个饭。加班太久，点个奶茶。下班回家好快乐，上阵父子兵，打虎亲兄弟，打工夫妻档。周三又去法院干活。中午吃饭的时候去抽个盲盒快乐下，我抽盲盒运气超级差，但是又菜又爱玩。好在这个系列我都蛮喜欢的。可爱。中午吃个自助烤肉，我俩很爱吃自助餐。周四中午又吃了一个牛排自助，有牛排、猪排和鳕鱼，味道还可以吧？给大家看个可爱的。我好爱我的宝宝呀！再给大家看看雄赳赳气昂昂的六子。这是第一次见六六，这是现在的六仔。同时洗脸，妮子也是超可爱。上班听课，别问问就是考北大。晚上带师弟一起去吃牛肉自助。听讲啊。吃完去见好后米，一起聊聊天。跟朋友聊天也是件快乐的事。周六在家瘫了一天，周日就狠狠刷猫砂盆。花卷绝育过了，佩奇老是抓不到去绝育。右边六六和亮仔在闹着玩，多少有点抽象了。晚上跟朋友一起吃个椰子鸡，冰的好喝。给大家看看可爱小猫，这世界没小猫都得玩。